第17章法币成功银元废金银比价，时有上落庄票制度，信用为本参观库存，都是白银银楼缺银，改用银片废元改币，币值稳定藏银之家，秘密搜集屡经战乱，人口大增银元沧桑，踏本留影元韩云家，或红线币洋泾邦化，起源上海128战争结束，老百姓思前想后，总以为中国方面士气有余，可是军备不足，难以取胜。谁知道最大的症结却在于国内的币值问题，钱庄银行都怕有人兴风作浪，凭纸币来兑换银元，一下子全国的金融系统就会崩溃的。所以在战事未停之前，上海市金融界便宣布停市，而且还经过2次延期，始终没有开业，这是金融界有自知之明。128战事既告停止，可恨无数小钱庄仍然收购银元，一批批地运往虹口，这些都是金融界的奸商败类，贪图微利，把市面上流通的银元搜罗一空。据报纸上报道，大批银元都装箱运到了日本去。如此看来，128战事虽告结束，而日本人的侵略行为绝无停止之意。当时上海商界已经知道这是一个重大的隐忧，政府当局也认为这是将来再度发生战争时的心腹之患。当时英国人已经看得很明白，中国要抗战的活，银元问题必须解决。大抵当时中外人士纷纷讨论，我财政当局就聘请了一位英国币制专家罗斯劳兹爵士到南京来当经济顾问，研究改革币制的方法。金银比价时有上落现在的世界，大的集团如美国以黄金做单位，所谓美元集团；英国联邦以英镑为单位，所谓英镑集团。英镑也是跟金价走的，因为都是以黄金作为准备金。中国以银两为单位，一切都跟着银价走的。从前银两的价格相当值钱，所以清代对外国的各种赔款订立的条约都是定明要用白银分若干年还清。我曾为此批览清代外交辱国条约书中，查到几次关于赔款的数目都是以银两来计算的，既有1道光22年1842，即是鸦片战争的结果，中国赔款2100万两；2光绪20年1894，中国和日本签订马关条约，赔款2万万两；3光绪26年1900，义和团之变，即是8国联军之役，签订辛丑条约，中国赔款4万5千万两。这种赔款，外国人深恐清廷不能按期赔偿，于是签约定明由外人管理海关，将关税收入先扣除赔款，多余的款项叫做关余。海关制度的订立和江海关的建造都是外人赫德经营的，后来就在上海海关门前立了一个赫德像，在英租界还有一条赫德路、金常德路。其实赫德是一位极善钻营做官的人，慈禧太后60岁生日，赫德送皇家式的马车1辆，附赠4个马夫，手法比官场的老手还要深一层。从此以后，中国为了要支付赔款，连海关的税收都操在外国人的手中，这真是丧权辱国达于极点了。银元的价值对美元和英镑究竟怎样算法？我不是专家，实在讲不出来。我因为早时到过香港和日本，知道中国1元相等于港币1元，中国的1元相等于日币1元6角。本来币制极稳定，而且因为供应的关系，有时金贵银贱，中国的1元就等于港币9角5分，
有时银贵金贱，中国的1元就等于港币1元1角。我在早期到香港时，在沪港轮上碰到一个豪客，大家谈得很投机。我问他贵业是什么，他说我是真正的无业游民，就是家中有一些钱，把这些钱运用起来周游世界，逢到银贵金贱，便把银元到金本位区域换金子，逢到金贵银贱时，就把金子换银元。从前来来往往，海关对携带金银不论多少是没有限制的，所以混了好多年，所积的财产反而越滚越大了。我听了他的话，觉得此人很是聪明，从他的这段谈话之中才知道金银的市价常有上落的。当时一般中国人都不明了这种情况，更不知道什么叫做外汇的牌价，只有少数进出口商人懂得外汇，连一般银行钱庄都没有外汇部外汇的牌价，只归在上海外滩的外国银行挂牌出来决定一切。上海的金融界分银行、钱庄2种，照理来说，银行一开，钱庄应归于淘汰，然而事实上并不如此。银行一切以银元和纸币为单位，吸收储蓄存款，放出商业贷款，从中取利，是银行唯一的生财之道。而且银行对于往来存款互用支票的，即使存有现金，概不给息，支票存款不足时就要退票，这是必然的。庄票制度，信用为本钱庄就不同了，往来存款都用庄票，庄票硬得很，凡是有资格在钱庄开户的人，必然是有身价的人，而且庄票是不退的。还有一个特点，钱庄与客户的往来，如有存款多余，照给利息。就为了这一个特点，所以豪富之家都与钱庄往来，开出来的庄票都是以银两计算。为了以银两计算的关系，没有什么升水和降水，因为那时节所有洋行管理的房屋，房租是讲每月多少两银子，付租的人就不会在升水时吃亏。还有一点，钱庄是无限公司组织，股东都是殷实的富户，要是钱庄有不稳的话，都有股东摊派偿还，一个钱也不会少的。银行是有限公司性质，要是银行倒闭的话，根据有限公司条例，赔偿是赔不足的。当然，那时节的银行也极少倒闭，像日业银行的倒闭属于例外。如此说来，钱庄的势力在金融界中处于极优越的地位，不但历史悠久，到了银行兴起，钱庄还是占着很大的优势。